千万别眨眼，是不是姐？能上天入地，还能入水吸气的天可2.0 Slim 增配版它来了。像以前打扫卫生都是吸尘器走遍全屋，然后换上拖把开始拖地，要是遇到汤汤水水了，还会再来个抹布蹲地上擦。现在用这台 Slim 真的就像在遛狗一样，完全是被带着走，而且日常吸尘拖地同步进行，干湿垃圾一边过，贴边打扫无残留，积水头发全吸入，这清洁力真的直接拉满了。一键切换到吸尘器模式，它整体真的特别轻巧。不管是顶上的还是地上的，单手轻松吸尘。同时它还有电动除螨刷、电气刷和边缝刷，不管是地毯、沙发还是夹缝、床上，全部轻松搞定。一台机器就把家里活全干完了，省时省力不说，它真的是轻便还实惠的全能机型。